就这个基金的部分来说，那其实基金有分那种玻璃罐装或是铝箔袋的，好像其实很多那个低基金或什么，就是很多孕妇有在吃嘛，那其实像这些东西的话，其实老实说，说实在话，鸡精它本身呢，它其实就是它的煮法，其实跟鸡汤煮法不一样。可是其实它就是一种用一种浓缩的方式的浓缩的一种鸡汤，可以简单说，它其实就算是一种浓缩的鸡汤哈。那我们知道说，其实鸡肉呢，它本身就是一只鸡，它本身最营养的部分呢，就是鸡肉的蛋白质的部分哈。所以说，它你要摄取它的营养，最重要的是鸡肉的蛋白质。那我们在做鸡精呢，跟做煮鸡汤的时候呢，这个时候呢，只是水分的多少以外的话，其实呢，这主要的营养成分，这个蛋白质它本身是大分子的，哈。那蛋白质呢，它要分成小分子，要在体内经过酵素啊、切割啊，哈，然后分解才能吸收到体内。所以呢，当你只是因为加热或是把它萃取出来的时候，就是在用加热的方式的话，其实这些大分子的蛋白质是并没有办法因为加热的方式变成小分子的氨基酸，然后溶解在这个水里头，所以它大部分是没有办法溶解在这个水分里头。也就是说，我们其实喝鸡汤跟喝浓缩的鸡精，你并没有办法像吃一块鸡肉摄取到这么多的营养跟蛋白质。好，所以我会建议说，若是你想要藉由鸡精来补充你的营养的话，像我们很多阿姨就是要提升蛋白质，然后补充元气的话，那我是建议你说，其实你还是吃鸡肉的话，会比较能够提供你足够的蛋白质，这样子还有能量，这样子哈。那如果一般的阿姨呢，又有人送嘛，那这些东西难道不能吃吗？其实是可以吃的。就是说在什么样的情况下来吃呢？就是说当我们三餐都吃下去，或是有些阿姨是用灌食，他吃了六餐，然后这些东西都吃下去都正常，都就是这个阿姨的食欲都很好，就是住院的病人食欲都很好，他都吃得下的状况之下呢，然后呢他另外额外补充这个鸡精，我是觉得是可以，也是一种选择，没有什么不好哈。因为他其实也有他一些微量的营养素，你也是可以补充这样子，你可以在这之外。可是若是说，哎呦，他没有还没有吃任何东西，说他食欲不好，其实吃不太下的话，我就不建议他一开始就先吃鸡精，因为他其实或是这些就是这些包装鸡精，因为你吃的话，它其实也是占你胃一个空间嘛。那你可能因为它其实它的营养跟热度的热量的浓度其实密度不是很高，那变成说你吃下去的话，可能你其他东西就吃不下，因为有些人他食量其实是蛮小的，或者是在化疗或是一些副作用的时候，他可能是会呕吐吃不下的时候，那他吃了这些东西，其他东西是补充不下去，那他这样子就会排挤到他其他营养的吸收，那我觉得这样子是不适宜的哈。